这里是台南呢，台湾的台南的新营呢，应该是南部比较热的地方呢。哦，你看这么冷哦，哦，早晚温差哦，你看最低温的时候竟然是个位数，而且是6度嘞，6度嘞，你看哦，这算很冷呢，寒流了，10度以下算寒流了，之上的话是冷气团。嗯，这台南的新营呢，那如果台北的，嗯，我有新营还比台北冷哦。哦，一样的哦，6度啊。台北的407哦，昨天那个5度啦哦，最低温那么冷啊。